打算给大家打造一个碳水王中王，真能懂这一口，好幸福！Hello， 大家，说到蜀山区的美食，华府惊艳应该是个绕不开的话题吧？我觉得它最珍贵的点就在于有很多那种极具烟火气的店，这点是绝大部分商场店都无法比拟的。先给大家剧透一下，我们今天的主题是一场碳水盛宴啊，所以来这家店，大家可以提前把自己的胃容量阈值拉高一点。Let's go， 2点钟来吃午饭，不愧是我。OK， 今天菜有点多，我们就直接跳过点单环节啦。先给大家总结一下，一共是5款碳水，然后全部都是皖北的特色。来，皖北菜饺子好了，小鲜拌面皮，重庆特色炒鸡好了。这么大一份，这样看不出来啊！给你们对比一下我的拳头，就知道这个盘子到底有多大了。我天！来切了花鸡汤，这是羊肉做的花鸡，蒜泥鸡蛋，要串好了。我知道皖北菜量大，但是这真的有点夸张。碳水。先来吃一下这个菜饺子，凉了不好吃了，刚蒸出来的贼鲜软。好高速，就是这一口，好好吃。而且我觉得这种手工面食的这个劲道，真的是那种机器做不出来的。这大菜饺真的太顶饱了，再来一个。第2款出场的碳水是这个烙馍，薄薄一片，贼鲜软。然后为了吃这个烙馍，我还特地配了烤串，羊肉串搞里头。怎么不算是撸铁、挑蜜、青椒、素鸡？粉世界吃。真能懂这一口，好幸福！烙馍真的好好吃，其实那种很鲜软又有劲道。再尝一下老板力荐的这个蒜泥鸡蛋，好精致啊！哇，这老重了，这个薄，这是要自己再捯饬2下嘛，然后取一片底下的烙馍，真的好有弹性，这样都不破。里面蛋黄口感是那种沙沙的，跟咸鸭蛋黄一样，然后还有蒜末和辣椒，有种吃皖北版奶黄包的感觉。噔噔，碳水3号，非常经典的萧县拌面皮儿，大吃一口。我发现它那个汁儿是有点甜甜的，然后它这个跟凉皮不同的在于，这个更有韧劲一点，不像凉皮是那种特弹的。它这个汁儿我真的是尤其钟爱，辣口和甜口都会偏重一点。这是那个白菜馍是吧？现蒸出来的白菜馍，大吃一口。啊，好烫啊！哇，烫到舌头起泡都不松口，好香！给你们看这个内馅，能感受到它真的很扎实。然后接下来我们解决一下今天的究极碳水肘西炒鸡。先吃一下这白一圈的这个馍。好香啊！我的天，这个汁儿绝了，一定要把它吃干抹净。这一盘要是能吃完的话，真的可以告诉服务员，盘子不用洗了，我直接用馍给它擦干净。每一口都要蘸这个汁儿，好香。我刚去朋友说这家店其实开了蛮久了，我居然头一回来吃。上面这个泡面也是灵魂所在，因为它是一锅出的，都已经吸满这个酱汁。这汁儿拌鞋底都好吃，上面还撒了很多芝麻，好香啊！还有一些黑胡椒。我觉得这家店我真的没法带我喜欢的人来吃，一点收不住，优雅荡然无存，只想狂炫。再吃一口这个炒鸡，而且你这个鸡块很新鲜，它煮的不是那种虚化的，比较有劲道，加一点都不柴。这个时候突然想到我还没有吃完的烙馍，打算给大家打造一个碳水王中王，然后再放一个炒面，再来一个吸满汤汁的这个馍，再给它卷起来。我天呐，这吃相，这店的不得夸一句啊！有的时候真的不禁感叹，我怎么这么会哄自己吃饭啊？但是不得不承认，我现在真的有点晕碳了，家人们。然后胃容量差不多是满了，但脑子根本没有吃饱，嘴都不带停的。差点忘了，我还点了一锅汤呢，好大一份。滑肉一样的是，哟，怎么这么滑？这个长得像滑肉一样的是用羊肉做的滑鸡。好鲜哦！外面一层滑溜溜的，然后里面还有韧劲，这个就更有意思了。它外面这一层是千张，然后中间像肉冻一样，它们叫千子。它里面居然是用粉丝儿做的，还挺好吃的。我还挺喜欢吃它里面的这个滑鸡的，很鲜。干了，兄弟们。OK， 准备散会。今天这一桌碳水，大家觉得哪个最夯呢？我投那个菜饺子1票，然后炒鸡人多必点，人少慎点。那么 OK， 河北美食看陈字，我们下顿见，拜拜。